一句话就悲从中来啊！这么小场哭个屁！前几天不是有一个新闻，就是说什么现在有一个节目很红，叫《我是歌手》，然后里面有安装流眼泪，我就跟公司报名说我很会哭，不会来去唱。是观众哦，不是比赛，搞清楚。有黑黑的吗？有肿起来吗？唱了。好，我高中的时候读过1年的启明高中，校服长这样，请你站起来一下。校服长这样。然后我就读了中兴高中，今天我的老师有来，他单身，他叫我帮他那个，他刚失恋，所以。对他有兴趣的，我想应该不会有人对他有兴趣。哎，我们老师很像我朋友，他都会 cover 我，翘课啊。不好笑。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叫做《孩子气》。有听过？有。网络上应该有，因为是我跟薛刘琦表演过。那我就不多加介绍喽。我不要抓紧时间，我可以多唱一首。Key 是什么？OK， 好。我承认我是有点孩子气，可是我从来就没想伤害你。为什么连转身都那么用力？听听那海风为谁在叹息，看看那眼睛为谁在哭泣。能不能让我给你个小惊喜，照顾你，帮你擦干泪滴，想碰着你的脸，称赞你的美丽。我想打嗝，对不起。转身时却发现自己来不及，原来爱不是你想他就会等你心的定义。我们别想不公平，我承认我是有点孩子气，可是我从来就没想伤害你。为什么连转身都那么用力？没关系，我会停留原地等你。我承认我是真的孩子气，曾经是这样深深为你着迷，可惜你需要我忘了所有感情，没用的最后一句我爱你。想碰着你的脸，称赞你的美丽，转身时却发现自己来不及，原来爱不是你想他就会等你心的定义。我们别想不公平，我承认我是有点孩子气，可是我从来就没想伤害你。为什么连转身都那么用力？没关系，我会停留原地等你。我们在爱里都有点孩子气，从来就没想过是这种结局，骗自己就当是我没有珍惜，没有
记，就当是我没有珍惜，没用的最后一句，我爱你。再给我1首歌的时间，因为每次排还有5分钟刚刚好。